奉将军之命，霸陵尉前来报道。霸陵尉，你架子不小啊！这回不是离职的将军，就是在职的将军也请不动你了，非得皇上把你请到这儿来啊！将军，您这是为什么？不要问为什么，到时候再告诉你吧。走，驾！ 恭喜！哎呦，几位来，喝酒！恭喜！喝酒！好，几位慢用，慢用。夫人，对我好，您请，请。听说呀，渔阳上午吃紧，皇上已经派李广协助韩安国防守右北平。哎，岂止如此啊！听说卫青、李希也率数万精骑紧急驰援渔阳方向啊！卫青可是了得，当今朝廷之内最有本事的就要数卫青了。上次，哎，你龙城大捷，把这位客官带到客房，打得多漂亮！哎，我这就我就是不服气，一个骑奴打了一次胜仗，就被捧到天上去了。哼，早晚是登得高，跌得重啊！嗨，来，二位，来，恭喜啊！哟，公主也来一杯，就是。好啊，那我也来一杯。来，姐姐。啊，来喝酒。哎，好。好，娘子，等一下，我去取酒来啊。别一会儿都离不开啊，这儿还有我呢。有劳姐姐了。 来，好，慢用啊！好，来。哟，新郎官躲到这儿了，快点！那边太后的亲眷在等着你敬酒呢。随后就到啊，慢走啊，走。你好，你也来了。新郎官，快来呀！啊，马上就到啊。有一个重大的疑点，需请姐姐协助打听，他们想弄清卫青所部的去向。新郎官啊，来了啊！父王，孩儿啊，给您带来一位客人来。啊，您猜猜看，这位客人来自何处啊？拜见大王。我先来替大王看看相吧。哦，你是相士，还真要给寡人看相。有了。哦，怎么说？哎，客人但说无妨啊。好。
向前冲！冲！都去和硕！都去和硕！都去！你，陛下，陛下，你怎么一直在高喊和硕？朕喊了吗？喊了。你一直在喊，很吓人。那也可能，卫青、李希啊，正在向那儿进军呢。陛下，卫青不是去救渔阳了吗？朕已经决定了，放弃渔阳，换取和硕。我的天哪！臣妾还真以为他们去了东边呢。来，和硕，非同小可。匈奴的骏马都在这里聚集饲养。这是匈奴南侵的出发基地，这里距离关中不足700里。和硕又是阴山南路的屏障，夺去了和硕，匈奴王庭所在地也就暴露无遗。只要能夺取和硕，我汉朝也就掌握了全局的战略主动，整盘棋就全活了。陛下。立国以来，汉朝还没有放弃郡县的先例。陛下若真的舍弃渔阳，于情恐怕不利吧？立国以来，汉朝也没有恢复郡县的先例。有得必有失，只是要看合算不合算。将军，依照您的命令，我大军有意大张旗鼓，不做隐蔽，士兵们也都相信。我们正在增援渔阳。我看已经招摇的差不多了，留下一小股部队继续佯动，大军调转头，后队变成前队，然后我们按原定计划改走隐蔽小路，迅速朝和硕进军。遵命。炸！炸！我已打听清楚，卫青此次远征并不是驰援渔阳，而是要袭击黄河河套内的和硕草原。消息确实吗？是宫里传出来的消息。那非同小可，我要立即向大单于报告这个消息，事关匈奴命运。停车。告辞。走。怎么回事？汉军的援兵应该到了。王子，这打汉人就和猎取陆巡一样，得有耐心。李广我算是见识了，不知卫青是何模样。
他比李广还厉害吗？等我捉住了，你再比较就行了。哦，对了，这次不能让他再跑了。这，报告左大都尉，汉军主力突然消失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10来万人的部队，怎么会突然消失？是不是你们暴露的目标放跑了汉朝人？绝不可能！我要用脑袋担保。这就怪了，难道汉朝的皇帝不想要他的渔阳和上古了吗？再给我狠打渔阳、上古的汉军残部，同时准备攻击右北平，一定要把汉军的主力给我吸引过来，我就不相信汉朝主力会跑到天上不成。说干什么干什么的啊？干什么干什么？说！不，看清楚没有？我是大单于派往长安的密使，有重要军报，10万火急要报告大单于。你们要是耽搁了，看你们长几个脑袋！快给我带路，赶往大单于行辕。陛下，前方急报东线匈奴主力攻势凶猛，渔阳上古已经全部丢失。李广将军在右北平正率军抵抗。朕对右北平不感兴趣。卫青军团现在何处？啊，在哪儿？陛下，目前还没有军报。那你瞎唠叨什么？像个婆娘！都回去睡觉，快滚！诺。哎，快看，那边什么人啊？哎，好像是大队的骑兵啊！不知是白羊王的还是楼烦王的，也许是右贤王部。我看这样的阵容，这样的速度，只有大单于本部的经济才能办到。好像是汉朝人呢。不会，汉朝有这样快的骑兵。都起来，都起来，列队，准备欢迎大单于。弟兄们，冲啊！冲！清军团要偷袭我的和硕草原，千真万确，这消息是从汉宫内部传出来的。这可让我不大相信呢。卫青军团是在这里消失的。如果要攻击我和硕之地，何必要兜这么大一个圈子？他为什么不由上郡向北进击？啊，从汉宫传出的消息说，汉朝皇帝要求卫青军团隐蔽地做大迂回，防止我军自东向西回援，一战夺取和硕。何为？那么，这应该是卫青军团对我和硕之地进行合围唯一的行军路线。你们看这有可能吗？那就是说，
卫青军团将集中全部兵力，从白羊王、楼烦王与右贤王之间的辖区间穿过，从东向西截断、腰斩守军，然后再进行大迂回行动。说呀，有没有这种可能？以卫青对龙城的袭击看，我以为有这种可能。卫青现在对骑兵军团的机动运用和远程奔袭的能力，已不在我匈奴之下。不要神吹那个卫青，上一次龙城失守，主要是因为我主力都在集中对付李广，才使卫青有机可乘。再说，上一次卫青只有1万骑兵，而这一次却是数万骑兵。这么庞大的骑兵军团做如此远距离行军，完全不被察觉，难以想象。你是说没有这种可能？大单于，似乎没有这种可能。那你就说说，卫青军团现在在何处？在何处？这上一次我们集中攻打李广的主力，而现在我们的主力又都集中在东线右北平方向，与上次的经历如出一辙，真是太相似了。我们对汉朝人声东击西，难道汉朝人也对我们实行同一计策吗？大单于，能否把我东线的主力军全部撤出，集中增援和硕？这可难了。相距1000多里，既无粮草后勤保证，又无相应作战准备，仓促调动，这必然会引发全局混乱。是啊，万一卫青烧了黄河浮桥，我们就是到了黄河边也无计可施。再说，我们这边东线怎么办？就前功尽弃吗？河朔草原上还有我匈奴精骑10余万，人数多于卫青军团，应该能够抵抗的。是啊，我们只能寄希望于河朔守军，请求昆仑神赐予白羊王、楼烦王勇气和运气了。到目前为止，黄河南缘匈奴之白羊王和楼烦王所部还毫无察觉，而张次公将军已切断了河朔守敌与单于本部的联系。苏建将军也已到达高阙，切断了河朔守敌与匈奴右贤王的联系，并且前锋已向灵州迂回。一旦他们到达指定的位置，对河朔守敌的合围可全部完成。我部人马是否已都从浮桥上过来？是的，都已经渡过了大河。烧了，把浮桥立即烧了。烧了，将军，万一不利，我军将无法返回东岸了。谁告诉你我们要返回东岸？万一我们无法战胜河朔之敌？没有万一。我卫青既然来了，就没打算再回去。把桥立即烧了。诺。为什么吃这个不开火？将军，等打完匈奴人，夺他们的烤全羊吃。呵，好主意！哎，别忘了给我弄只羊腿。没问题。我的老家啊！好餐他一顿。楼烦王，你是什么时候得到消息说汉朝人要来了？昨晚灵州上郡方向哨报，发现汉军大批军纪。那你又如何判断汉军由南向北正面来袭？汉军不从南面来，难道还从北面来吗？白羊王，你放心，我已向南派出零散军纪，引诱汉军来此，与我决战。
人数并不多嘛。弓弩手准备，变阵。汉朝人很聪明啊！重装骑兵准备。汉军的骑兵训练有素啊！这些汉军还不够我当点心的。全军准备出击，荡平这些汉朝人。怎么回事？大王，汉军的主力军团从北边冲过来了。怎么可能？我们的身后是右前王部。不要乱，不要乱，稳住！藩王带领少量亲兵向北逃窜。知道了。将军，和硕守军除逃逸者外，全部被歼，缴获了他们全部的战车、辎重和牲畜财产，其中马牛羊计上百万头。好，马上派出红绫急使，向皇上报捷。其余的人继续清扫战场，调整备战。得令。和硕大捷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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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元朔2年，卫青收复和硕。这块位于阴山贺兰山脚下的肥沃黄河草原，
为历代兵家所必争的战略重地，就是今天内蒙古河套地区的鄂尔多斯大草原。自前秦末年匈奴猖獗，黄河中域荼毒歹变，朕自即位以来大兴讨伐，凯歌频传。今车骑将军卫青横渡黄河，收复和硕，斩首32000级，虏获辎重，聘处无算，遂大定朔方，俘虏3071人，令还获。错了。哎，是3017人，不是3071人。你说什么？没错，是3017人。哦，写的不太准确，改过来。大扬我汉军威武，令朕深感欣喜。陛下给军队下的诏书太长了，没必要说一番冠冕堂皇的大道理。照你的意思，朕这个诏书该怎么念？在所有诏书里，军令应当最简单明了。话说多了，那些大老粗的军士们能听得懂吗？啊，怎么个直接法？对军人，您主要的是明正赏罚，该奖则奖，该罚则罚，有这2点就足够了。好，行啊，等有那么一天你打了胜仗，朕就给你拟一道最直接的诏书，就1个字，你信不信？臣希望这个字是可以的可字。陛下，这《孙子兵法》，我借去读读。去。这孩子胆子也太大了，哼，都是陛下太娇宠他了。主父先生有看法？是啊，娇宠之下有2种可能，一者更弱，另者则更强。天不怕地不怕，不怕强者，也不惧怕任何权威。可一旦，把你的话多说完。陛下，刀子磨得太快太锋利，用起来顺手，但也容易折断，无法长保啊。百军之将，白羊王楼烦王奏见大单于。白羊王楼烦王奏见大单于。把2位王爷给我带上来。败军之将，奏见大单于。2位王爷，毫发无损啊！你们的10万铁骑被卫青的4万兵马打得丢盔弃甲，连和硕草原都给我丢了。是我大匈奴丧失了进军中原的基地。大单于，
汉朝的骑兵勇猛神速，我可以肯定，一定是有匈奴人从中调教，才使我匈奴的骑兵优势不复存在。是啊，大单于，汉朝人的骑兵现在一天一夜可以行进500里，这是前所未有的。很好，也许你们失败都很有理由，也很有道理。这样吧，你们都是君臣单于的宠臣，本单于就请你们也到君臣单于面前讲一讲你们失败的理由吧。来呀，送2位王爷上路！我们不服！我们不服！不服！我们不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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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不服！我们不服！不服！2位王爷打了败仗，按律当斩，你们还有什么话可说？大单于就没有过过错吗？大单于的指挥就没有过过错吗？要去死，我们一起去死！我们应当一起去。 2位王爷说的很有道理。此次失败，本单于是负有重要的责任。但是，我不能死，我还得活着。我要为大匈奴复仇。把这个带上，和2位王爷一起葬在先王身边。送2位王爷上路！大单于，我们不服！我们大单于，大单于啊！我们不服啊！ 是啊，刚才2位王爷说的有道理。汉朝的军队突飞猛进，如我大匈奴的军队依然墨守成规，这样必然导致彻底的失败。对失败没有羞辱感，这样的军队焉能不败呢？我一只鞋在这里，削发戴罪，就是要牢牢记住此次失败之耻。 大单于，我知耻而后勇，恳请大单于调拨4万军骑，我愿以4万对4万击败卫青，夺回和硕之地。大单于，这次失败，卫青军团是从我眼皮底下穿插迂回，本王也负有责任。大单于，我也请求再战。
免了。卫青这一仗给朝廷带来了喜气儿，打破了匈奴骑兵不可战胜的神话。朕听说，长安的一些市民自发的上街饮酒庆贺，一些商人也给前线的将士捐赠钱物。是。众生的好恶历来如一头怪兽，你弄不清楚明天又会有何反应变化，不值得过于看重。但有一件大事，请陛下予以重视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筑城。筑城？筑什么城？陛下，刚刚收复的黄河南地，我军立足尚不稳。如果匈奴回兵争夺，必然会有反复，长安的安全仍不能得到持久的保障。说，你说的筑城是什么意思？河朔之地位置极其重要，其土地肥沃，物产富饶，又有黄河天险为屏障。秦时蒙恬曾在那里修城屯垦，抵御匈奴，对内节省了辗转运输的人力物力，空前振作了汉朝的军威。现在臣以为应该在秦城故址重新筑城屯田，并设立郡县，巩固边防，作为打击匈奴王庭的前进基地。想法大胆，可议。诸位觉得如何？哎，坐下，坐下。陛下，臣以为易缓。在这样偏远的地方筑城，又让谁人去住呢？有城必有房，有房必有人。房子修好了，还怕没人住吗？这个理由不成立。只怕工程非常浩大，劳民伤财，重蹈秦始皇筑长城的覆辙。秦始皇修长城并不是他的罪过，当初始皇只不过是使用民力不当，才造成怨声载道，其本意并没有错啊。怎么没错？今天的长城挡住了匈奴没有？没有。一到万里长城，我军无处不守，无处不弱。匈奴集中兵力攻其一点，突破之后，全线皆成了壮观的摆设。长城是为笨人所用的笨办法，不可取。可要是没有长城，将会怎么样呢？如果有了长城，葫芦一年来1、2次；假若当初没有建长城，则葫芦会天天来。对于兵力马急的草原强敌来说，如果没有了长城，那不是一处可击破了，而是处处可击破。无论在什么时候、什么地点，都会顺利的进来，践踏你的家园。朕没有让你们去议论长城，朕让你们议的是在河朔筑城。将士们浴血拿下的河朔之地，不能这样空闲的抛掷在那里，它对长安的安全至关重要。所以朕以为，不是单纯的去造一个防御工事，而是应该建一个最好的军事基地。是啊，这个办法虽然稍微笨了点儿，但它对打败匈奴却是长久大计。皇上圣明，新造之城还可以作为我出击匈奴单于王庭之正面根据地。殊不知乞丐打狗还要找一墙角做依托。茫茫草原，我军如没有巩固的城防做后方，必然会丧失依托。这座新筑的城，朕以为就赐名叫朔方。传诏，派将军苏建统帅所部，同时迁徙豪强流民，豪强出钱，流民出力，共同建设朔方城。不足的费用仍由国库拨给，
至于城建好了以后什么人去住，朕看其实很简单：以民养兵，以民实边。先移他10万人过去，如果不够就再加10万。朕就不信活人能叫尿憋死了。你们说呢？皇上圣明。为纪念和硕大捷，刘彻将这一年的年号改称元朔。根据刘彻新的诏命，崤山以东的汉朝百姓以10万人为批次，轮流前往朔方筑城。新的朔方城于元朔2年建成，在今天的河套草原上，这座汉城的故址依然存在。哎，看见了吗？这就是大宛国的街市。看那边。多热闹啊！哎，这个不错啊。这个不错。尝尝。老板。哎，你看这个，哎，真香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萝卜。萝卜？啊，这是萝卜吗？我也没见过，不知道。怎么样？甜的。哎，你去那边，看看那卖的什么。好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我操！尝尝。不，吃外边好吃。外边好吃啊？吃外边。咬。好吃吗？拿走吧，不要钱。送给我了？哎，送给你了。这就送给我了？那谢谢了啊。哎，这是什么马？这么漂亮？这是汗血马。汗血马，甘夫，这就是在匈奴那边听老人说的那个汗血马。哎，汗血马，是。这马都什么地方好啊？他们是天马的后裔，一日一夜疾行千里，全力飞跑时身上流出的汗像血一样。这是我们大宛国天下闻名的名马呀！哎，我看看。哎呀，这毛真好看。甘夫，我们要是有这种马，那跑回国就根本不费事儿了。是啊，皇上一定特别想要这种马。汗血宝马。哎，干什么的？我是大汉皇帝的使臣，奉有使命，带我去见你们大宛的国王。使臣。走吧。请允许我以汉朝皇帝的名义，对大宛国王的盛情款待表示感谢。我早就听说过汉朝是一个大国，商人带来过你们的丝绸，纤细如蛛丝，灿烂若云霞，色泽之鲜艳可爱，赛过鲜花。可惜呀，本使10年前带来的大批丝绸都被匈奴给扣留了。下次我再来的时候，一定给国相多带几坨，我会再来到贵国的。我大宛是葡萄之乡，苜蓿之国，宝马之邦。大宛的商队十分愿意把这些东西贩运到汉朝，与你们通商，换回那美丽的丝绸。好，本使若回到汉朝，一定把你们国王的意愿向我们的皇帝禀报。我想我们的皇帝也一定非常愿意跟贵国通商啊。希望这一天早日到来。好。哎，我想请教国相，本使想去大月支，当去哪个方向啊？在葱岭西，
归水北岸。大月支仍是一个大国，人口100多万，精兵20万。太好了，我们已经寻找了他们10多年了。我可以派翻译和骑兵护送你们去。我们和月之国是友邦。多谢国相啊，可本使归心似箭啊，我们想马上就去。好了，别玩。不过本使还有一件事情，想请教国相。刚才国王对我所说，这汗血宝马，据说一离开了大宛国的国境是不能生存的，这事情是真的吗？一点不错，这件事情确实是真的，那真是宝马。我想有朝一日，本使还会因为这汗血宝马来拜访国相啊。国相请啊，请。国相，留步。不远送啊。留步。留步。汉使，过了此处山口，前面就是月之国了。陛下，臣远在万里之外向您禀奏，汉使团在12年之后，终于要进入月之国了。汉使张骞拜见女王。请起来吧。你就是汉朝来的那位贵使。尊敬的月之女王，本使转达汉朝皇帝对您的敬意，也请你转达我对他的敬意。请恕我冒昧，敢问女王可否是大月之国被匈奴人杀害的那位国王的未亡人？是的。国王死后，我的臣民们拥戴我继位为女王。那么女王与匈奴有着血海深仇。现在匈奴人也不断进犯我汉朝的边境，汉朝皇帝正在反击匈奴。皇上派我出使贵国，希望我们两国能够结为同盟，共同打击我们的敌人匈奴人。你就是为这事而来的？我皇上认为，与贵国共结战略同盟，乃是本国外交的大忌。但我想告诉汉使的是，月之人已经不想看见战争了。和平的时代是多么的美好，
大越之人宁愿忘记痛苦的过去。女王所说令本使十分震惊。想当年，匈奴人不顾信义，对你们发动突然袭击，迫使70万越之人从祁连山举族西迁，途中20万人被埋在茫茫的大漠和草原。你们在北山落了脚，伊之邪又追到了北山。贵国的前国王就是在那次战斗中被匈奴人杀害的。匈奴人凶残至极，将国王的头颅做成了酒杯。请你不要再说了！这样的血海深仇，女王又怎能忘却？难道这样的奇耻大辱，能够不吸血吗？对不起，女王。我明白贵使的意思，可像和平、战争这样的大事，不是我个人所能决断的，我需要和我国的长老们商量。女王殿下，汉朝的皇帝是多么渴望与贵国结盟啊！皇上希望我们在击败匈奴以后，贵国重返祁连、敦煌，和汉朝世世代代成为友好邻邦。谢谢。方才我说了，像出击匈奴、举族东迁，这关系到越之国家的命运大事，我必须和我的王公长老们商量。但愿他们能和我想的一样。但是，他们分别住在和墨城、双迷城、护枣城、薄毛城和高府城。我们每开一次国事会议，需要1个月的时间。1个月后，我将召开国事会议。如果贵使方便的话，请届时光临。张骞不胜荣幸，希望女王在会议前先和各位王公长老谈一谈。他们会在会上说出自己的看法，但是他们以改变自己的看法为止。既然这样，还有1个月的时间，女王，张骞还有一事相求。请说吧。这是我从匈奴拿到的炼制金刚所用的添加料，我想请女王。贵使想的可真周到啊！车骑将军接旨，诏命赐车骑将军宫中乘马佩剑行走，以示威风。钦此。将军还不闲呢。为请叩视陛下龙恩。除了皇上，没人能在宫中骑马。奴才不知道，还有谁能有车骑将军这份殊荣啊？谢言了，还真不如让你在上面骑着，让我下面牵着。哎呦，您说的，奴才哪有这么大的造化？和硕之战，你打得漂亮。卫青，你是越打越会打了。
那是陛下指挥经大，臣执行而已。从此解除对长安的威胁，这是百世之业。臣在前方，不过是执行陛下的决策部署。可是今日之胜，臣不要客气了。朕之所以召你回来，是要跟你谈一件大事。你过来。你给朕指出右贤王的位置。在这儿，高阙。自朕夺取和硕之后，匈奴在边地疯狂报复，先是以4万骑攻入代郡，杀死太郡太守，掠入我1000余人；又以5万骑攻入定襄上郡，杀掠我数千人。但这并不是匈奴的最终目的，更大规模的反击正在蓄势筹谋之中。朕最近获悉，一支些单于命右贤王集结20万铁骑，准备大举进犯我朔方郡，直逼长安。臣在前线已察觉到匈奴境内的频繁调动。匈奴人由此还想把战争引入我大汉的心脏地带，必其功于一役。朕这次召你回来，是朕有了一个新的构想。这是朕书写的高祖之词：安得猛士兮守四方。我汉朝70余年来一直沿用的是高祖的这一防御战略，可是今天，朕想改了，变防御为攻击。你卫青的强大骑兵应作为这场战争的主力兵团，以先发制敌作为最好的防御。因此，朕想在匈奴人发起攻击之前，就先给他们狠狠的打击，把战火引入匈奴的心脏，直接打他的指挥中心。是右贤王的大营。你卫青要给朕孤军深入，长途奔袭，专打右贤王，端掉他的大营，从根本上瓦解匈奴人的此次攻势，并由此把匈奴人分成东西两段。陛下的设想非常英明。要打掉右贤王的大营，取胜的关键在于战役的突然性。许多将领缺乏运用骑兵军团，在广袤的草原地带进行大规模运动战的指挥才能和胆略。朕只有用你卫青。承蒙陛下厚爱，臣当效死杀敌。晁错当年就说过，只要汉廷把决心立定，把力量集中，匈奴人就绝不是汉朝人的敌手。朕希望此战之后，渔阳右北平一带从此不受匈奴人的威胁。陛下，臣的骑兵军团在左安邑，距离右贤王大营1000余里。为了隐蔽奔袭企图，臣恭请陛下调度汉军做战略佯动，牵制匈奴。这一点你放心。朕此次投入的总兵力预计是10万人，但尖刀只有1把，就是你卫青的3万铁骑。臣明白了。目前在汉宫内知晓这一计划的，只有你跟朕。因此，你不能在京久留，立即回到前线去。诺。
我认为此举可行。匈奴和月支水火不相容，月支两大灾难先王的耻辱，我们必须时时刻刻记在心里。今汉朝挥师北伐，正是东西夹击、歼灭匈奴、报仇雪恨的好时机。我建议，我们应该出兵消灭匈奴。如果我们错失了这个机会的话，将愧对祖先和子孙。下决心吧，我愿意做先锋。双弥西侯，你以为如何？女王经常说，作为西侯，应该为月支子孙后代着想。我认为女王这样说，不单是为了月支将来着想，也是为月支现在着想。即月支精兵东击匈奴，报先王之仇，雪先王之辱，这是为月支的历史付出血的代价。这样做不仅不能改变历史，也不会给月支带来繁荣幸福。历史已经过去，谁也改变不了。而兴师远征，将给月支带来灾难。诸位西侯都知道，我月支所占之地乃大夏之地。大夏的塞种人100多万都成了我们的奴隶，塞种人无时不想复国。倘若我们月支大军东去，他们必趁机而起。那时，我们月支将被塞种人击败，从而失去立足之地。双弥西侯，要居安思危。匈奴不是一次的攻击我们，而是不断的攻击。他们已经使月支经历2次大劫难，为了不出现第3次大劫难的开始，现在正是好时机。你不要以为匈奴离我们远，就平安无事了。葱岭西现在又出现了匈奴骑兵。方才女王已经说了，匈奴正与汉军作战，2强相争，匈奴岂能分军西征？这明摆着是不可能的。你所见到的匈奴是小股匈奴，兵不过数百，不足为患。贵霜西侯，你呢？女王，未来征服世界的不是军队，而是商队。战争从来没有给各民族带来幸福，只有商队才能在各民族之间架起友谊的桥梁。女王，不要议什么东征西伐。汉使既然不远千里来到了月支，我们就议定两家互派多少商队吧。女王陛下，汉朝的丝绸可是稀世珍奇，运到罗马1匹值10斤黄金。可是我听说在汉朝的长安，1匹丝绸只值1两黄金。老人们倒是常常想念祁连敦煌，可是要是让他们回去，他们却不愿意了，因为那里没有这里富饶。在这里，我们有肥沃的土地可以耕作，每一天的宴会都十分的丰盛，有大盘的牛肉，还有丰腴的牧场，更有美丽的雪山。重新拥有这些容易吗？是非常不容易的。女王，民意不可违，众怒难犯，千万不可兴师东攻匈奴，举足东迁。匈奴轻视不得。10几年前，我们拥兵20万，自恃强盛而轻视匈奴，结果被匈奴打败。现在我们拥兵20万，而匈奴已有60万骑兵，就是其出兵一半，也强过我军。那些认为与汉朝联合就可以打败匈奴，那完全是一厢情愿的梦想。我对汉朝皇帝的好意十分感谢，不过夹击匈奴一事，月之国确实有难处，望贵国能够体谅。
不过贵国所用的金刚粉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这是炼制宝刀的秘方。尊敬的使节，你回到贵国后，请代我向贵国的皇帝表示敬意。多谢女王的美意。你们回去吧，再见，我们会再来的。这。我们是回家吗？是，回家。回哪个家？回汉朝长安。大匈奴不是不让你回汉朝吗？是啊，但现在谁也挡不住我们回家。那匈奴军纪会抓我们的。抓不着的。我们呀，这次走西域南路，沿雪山走，让他们抓不到我们。这。皇上驾到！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朕只有一个时辰，有什么事儿，赶紧说。臣请示，今年朝廷贤良策问的试题，不知陛下。今年的策问要加入一个内容：周朝的繁荣。得及鸟兽，交通四海，海内归心，蛮夷宾服。是什么原因促成了如此的鼎盛？我汉朝应当从中吸取什么经验，以推动国家的振兴和民族的兴旺？臣知道了。臧弘羊，臣在。朝廷的国库里还有多少家底儿？朕要调动黄金20万斤。这个月就要用。臣想问，这笔开支列入何种名目？这是秘密，暂不公开。因边疆战事，国库近期开支巨大，诸位朔方费数十亿钱。上次有功将士黄金20万斤，收购军马所费8000万钱。你不要跟朕摆流水账。朕只是跟你要钱，你只需回答拿得出还是拿不出来。陛下用钱，当然好，拿得出来就好。廷尉，你呢？你有什么事儿？臣有一案子需要请示陛下。什么案子？有人向廷尉署报告，李广对待部下治军严苛。而且不向廷尉署通报，有时干预民政。这没有什么大不了的。你们这些文吏，就是不懂得治军之道，怎么能死板的拘泥文法呢？朕问你，右北平至今之所以没有陷落，是谁在镇守？臣对前线战事所知不多。为什么不知道？你们廷尉署为什么仍然要对一名事关战局的重要将军去立案调查？朕授予李广防御右北平的全权，其中当然也包括临机生杀之权。你们不要用和平时期的法律去限制他。李广身当重任，
关系全局。前线将领如果要树立军威将令，那朕就更没有理由去责备他。臣明白。陛下，臣刚得到一个消息，韩安国去世了。他有毛病，但这是一个有大功劳、堪称国戚的人。好葬他吧。还是想舅舅啊？是想舅舅。去玩吧。啊，对了，大将军不是说最近要回京的吗？嗨，卫青哪能待得住啊？听说是皇上又要打大仗了。哪儿都是他的地图。皇上是以武治国嘛，一定又去朔方了吧？刚打下和硕，需要巩固啊。卫青这次不是去朔方，不是去朔方，是去是去哪儿来着？好了好了，嗨，你看我这记性。那我就不打扰你了，有空我再来看你。告辞了。慢走啊。淮南王。来的是一把软刀子，他是要肢解诸侯各国呀！你有7个异母兄弟，如果按此诏令一一分封，那我们淮南国要分成8个小国，每个儿子局促一隅。哎，坐食俸禄而已呀，淮南国就名存实亡了。那就趁着还没有被瓜分，你手中还有实力，不如早日挺身一搏，何必等着受他的宰割？我还奇怪皇上为何赐予我仪仗，免除朝觐。原来他早都安排好了，将欲取之，必先御之啊！匈奴密使一直还等着父王的回话呢。父王，不要再存在别的幻想了。
我们至少还有其他的选择，不如与匈奴人合作，搞掉刘彻呀。那个密使还在京城吗？叫你姐姐和他保持联系，我可以再见见他。父王决定了，寡人也不是不能放手一搏。好，孩儿明白。请。我父王愿意与大单于合作。这是我父王给大单于的密札，请您转呈大单于。大单于一直期盼这一时刻。我父王期盼着早日行动。如果你们能掌握战争主动权的话，我父王就可以在适当的时机做出回应，形成南北夹攻之势。大单于希望你的父王能尽可能多的联络诸侯，早日起事。现在，汉军主力都已被我匈奴牵制于北部边境，朝廷内部空虚，汉朝皇帝……但也不要只见树木不见森林啊！我父王认为，为了避免重现吴楚的覆辙，只有当大单于把战事蔓延到关中，甚至是长安，诸侯各王才有可能联合举事，逼朝廷就范。我会尽快将情况报知大单于。密使知不知道，前日卫青突然回京？哦，皇上似乎给卫青下了新的用兵密令，他连夜又赶回去了。这些马都是和硕战役缴获的匈奴马吧？是的。你就是教练南军骑兵战术的那个赵信吧？是，大将军。听说你在匈奴本是阿胡尔部落的小王，怎么投奔到汉朝来啊？君臣单于是我的仇人，是吗？赵信父亲死后，君臣单于强迫他的母亲做妾。赵信行刺复仇，没杀掉君臣，结果被罚为奴隶。他就带着本部落人归降了汉军。好，太好了！英雄不问出身，我卫青原先也是个骑奴出身，在我们汉朝的军队里，匈奴武士不少，当今皇上圣明。不问哪族哪部，只要立功献首，都能得爵封侯。马上就要打仗了，你这里的马能日行千里吗？日行千里，困难。人可以撑得住，但马要进食、饮水，途中还要休息，要不要累死的？但我听说，匈奴骑兵能做得到。那必须换马。每名军士备2匹马，途中换着骑，是这样吧？人歇，马不歇，正是这样。但不仅仅是赶路，700里跑下来，还要保证人马能立刻投入战斗。末将麾下800骑，都是匈奴人，能在马背上度一生。你说的是人，那马呢？你想想，马连续跑700里，这些马还有劲儿打仗吗？我们匈奴有一个办法，好马喂精粮，用好谷子喂它，马力就壮。好主意，粮食你不用担心，我立刻禀报皇上，马上调拨。军区官，在。你马上给赵将军这里调拨好谷子，从今天起，他这里的马全都改用粮食喂养。诺。我记住你了，我要给你赵信的马队首先配备双马，让你们的部队成为全军最精锐的骑兵团队。卑职在。传我的将令。这道令是下给马匹的。从今天起，我军的所有马匹均以喂食粟粮为主。要善待马，如同善待人。如有对马不公者，要追究马主人的责任。轻者，先给我打20军棍；重者，再给我抓起来。不成的话，就给我斩首。
下去吧。马一上标，就可以打恶战。我看他汉朝的皇帝有多大的能耐！开门！金牌传令。皇上，这次要重用我李广了。哎，张子公的部队什么时候到达我右北平啊？安特后率1万军骑，明天拂晓可到达。什么？只有1万军骑？皇上，让我出击，只有1万军骑怎么够用？皇上让李将军做好出击准备，详细军令将由安特侯口头传达。也罢也罢，那你就向皇上复命，就说我李广，只要有仗可打，不管做什么怎么做，往哪儿打，臣都将誓死效命。